今天晚上傅昆萁委员有邀请吗？因为好像今天他好像不会出席。应该是有邀请的。但是他不能来。那会不会是担心所谓的这个跟侯市长之间的这个整合好像有一些问题，两个人之间？再继续努力，反正现在还是不是我，好像不是原版的时候，各方都还有各种意见的存在，所以慢慢的应该会整合。那另外说，因为现在侯市长找金溥聪来当他的执行长，那院长您怎么看？他一定有经过各方面的考量啊，所以啊，当然大家都是希望啊他能够来完成使命。那你认为说金溥聪先生真的能帮助到侯市长？这个看未来的发展嘛。那您还是全力支持侯市长？那当然是啊，我讲过嘛，我就要支持党提名的人。侯友宜先生就是党提名的人，因此呢，我是从头到尾都要支持他。傅昆萁的案子现在出现了新的人证，那这样党方这边会约询相关的人来这边一起做调查？我们已经交给我们的信评委员会，还有我们的考纪会来处理，我一切就尊重相关的程序以及相关的证据。那又有人说，就是现在可能要不予提名，或是在党纪上面要记出处分，最严重的可能到什么？我现在都是尊重我们的申诉委员会跟考纪委员会最后的决定。那有跟傅昆萁联络吗？我想傅委员本来就是我们的重要的党员，很多的活动都有见到。想问一下，说陈水扁被法院判决，民进党轰国民党双标，主席你怎么看？我觉得我们就是第一个，我们尊重司法啊，另外一个，我们一切依照我们的考纪以及申诉委员会的相关的决定。有人出来证实傅昆萁委员的性骚扰案，会不会希望党中央赶快处理这件事情？党中央面对所有的问题，都会直接快速的处理。谢谢。傅昆萁被指说人家性骚扰，他说你也在场，那你有印象这件事吗？女生说你像在场。我特地问了我的秘书啊，你也知道做市长，每天都有非常多行程。我的秘书告诉我，那天是跑了非常多行程，中间是有这么一个行程。可是以我的个性，如果当时我任何看到有任何这一类的事情，我一定会制止。那我没有记忆，我想这是一个事实。谢谢。性骚案越报越多，党中央还要开性平调查机制，这样子做够了吗？其实民进党最主要的问题，国民党
因常常咧讲家己讲，民主的进步是因上大的价值。但是这么多年来，我看根本不是那一回事。尤其像性骚扰一爆发，处理的方式跟态度，让我们清楚的了解，哇，一爆炸是掩盖案情，然后有潜力的人让底下的人不敢讲话，不是一件，是那么多件，这是一个组织文化结构非常严重的问题。号称民主进步，结果违反了全世界潮流的性别平权，不但违反，更重要，你是包庇。所以后面启动了调查，启动了要还受害者的公道。其实这些后面的动作只是在亡羊补牢，我们要看到是前面的态度。碰到事情我们不用逃避，也不用怕，实实在在声音，实实在在跟调查好些，还受害者一个公道，这是一个态度的问题。最重要，这几年民进党无反省的能力，不但没有反省，更重要还包庇这些案情，让这个案子不敢往上报，这是相当严重的事情。所以咱大家要深思的去检讨，咱唔惊遇到代志，代志无可能都无发生，但是咱来检究，遇到咱来快速处理，还受害者一个公道，加害者一定要付出代价。傅昆萁案子会觉得这个是泥巴战吗？你相信他的清白吗？任何人，任何政党，我们都用严格的标准检视，面对所有现阶段又有很多件，不管大家的想法如何，我们一定要积极面对处理，勿往勿坐，把调查的真相来告诉大家。这是两个不同的副研究员曾博文爆出这个性骚扰，那党中央说现在已经和他没有合作关系了，那市长会建议党中央来赶快调查吗？不管任何人，我的处理的态度都是一样，严格标准检验，严肃的面对这个议题，不容许任何人侵害别人的人身自主权，这些行为发生都该谴责。